请观赏《误我青春20年》。顶啊，你吼参加这个总经理的宴会啊？啊？够啰嗦的，什么宴会？好啦好啦，我会去啦，我会去啦。我爱去啊！好啦。你要开车，不要开车，啊！妈，拄则迄人是谁啊？我毋捌，毋捌你，你拄则哪咧开车家弄？假使我若是真正要家弄，伊即摆敢要有法度通活咧？抑毋过拄则是我无注意，差点仔弄着伊。无注意的。敢是迄个阿千啊，因迄个龙婆囝伫咧台北咧做五麻，主文啊！因去伫台北杀人哦，才互判刑哦，到底毋知转来要创啥的？我知啦，要转来卖田卖地啦。好，安尼我客人啊。是你，阿文哥，夭寿哦，真是你转来啊！我看者，真久无看，我嘞，阿文哥回来啦！阿文哥，我来叫恁爸，阿清伯啊，阿清伯啊！规档无看你好无？阿冠，主，已经4年，你总算是平安倒转。我对不起你。主，你莫安尼讲。我互你等4年，我白白互你等4年。这无算啥。我辜负你的期望，我厝里交着歹朋友，做罗马杀人，我皇过关。去代志都莫搁讲啊，这我拢知影。我对不起你，我知影你有我一直咧操心。这是应该，我家己嘛愿。我一直想要倒来看你，写批互你，不过我袂落去。我了解你的心情，我相信你当初甲我讲，你讲不管是毋是有成功，你一定会倒转来。即马你会当平安倒转来看我，我已经足欢喜的。乖，我毋若倒来看你，我是为你倒来，我为你倒来要重新做人。主，真是的。过去你为我付出遐尔济，我只能来补偿你。我偏搁再辜负你，我一定要搁重新搁再来。阿冠，假使你也愿意，咱已经结婚。结婚？是啊，咱做伙拍拼。无可能，已经无可能啊！是安怎的？结婚的代志，以后再搁讲。阿冠，你是毋是另外有对象？主文，
莫后悔想，只是阮爸爸无偌过进前才过身去。别过身呢。我年轻。安尼厝里就甲厝一个。剩我一个，我一直想要走，不过我袂，因为我心内一直有一件代志挂咧。我知影，为着我你才无走的。安尼嘛好啊，阮事过站咱再搁讲。主母，多谢你。做无闲哦，你毋知转来创啥？吼，伫咧外口成功要转来搞业歹，啊，要是讲赚大钱，要转来买厝啊买地，互恁爸险是吧？啊，啊你当初毋是讲过，啊你若是无成功，你就无转来，啊你是转来创啥啊？啊？我不好，我无路用。无路用是较无要紧，我看你就是讲做啥物歹代志，要转来遮图片见风是毋是？哎呦，主席，你哪敢讲这个话啦？啊，讲安尼是安怎？若有才调伫咧外口甲我做路毛，就无了面好转来啦。阿爸，我知影较早伫厝里想伤你的心，找做路嘛要写你的名字，因为我即摆知影毋对啊，请你原谅我。嘿，我唔敢，叫我这个老的原谅你哦。哎呦，唔通，这会收。阿爸，我真是知影我毋对啊。免啦，爬起来，免多啊跪啦，免多啊跪啦。头家啊，安怎？啊，当主文就知影伊的唔对，啊，你就原谅伊啊。对啦，你安尼哦。这唔是原谅甲唔原谅的问题啦。当初我唔是讲过啊，伊若敢要出去吼，就莫甲我转来啊。啊，亲爸啊，敢讲你真正袂当原谅主文，袂当接受一个要重新做人的囝，你怎样搁逼伊出去做歹去杀人，去互凊彩，你才会甘愿是嘛？都是安尼，唔是啥。吼啊，亲爸啊，你安尼做吼有较凶哦。你甲我点呀？阿爸，当煞去啊，过去就过去。你若是我有主文转来，伊若是搁做啥歹代志，早来拢两个要讲话啊啦。主文啊，起来啦！啊，等人走了了，你这跪什么嘢呢？起来，哎呦，应该。嗨，喂，今日下尾一支卡转来吼，我搁要来准备啥？我来甲主文啊，就保温一下。甲保温咯。好，阿管啊，你内底有啥？有啊。哦，你两日再起来嘛，啊，你坐，啊，快点，你说。你等紧调一下，袂紧去上。好，我来起来，我来起来。要紧去啦。好。来，主文，来，咱行，入来内底啦，咱甲这个厝入来者，大大板甲锁入来，行伊说，行啦，哟，你人家呢？你莫安尼甲我对调调好无？我要来去买猪脚，你知无？哈？我知啊。啊，这你搁对啥？我嘛要买啊。爱对你就对吼，我今日真世人欠伊的啦。你怎钱？老大，我们来买猪脚。好，你看。再见。阿青啊，我主动转来甲有影。主动，你真是转来？哈，人你甲我讲我无伤心咧。哦，免啦免，我是来找恁爸啦。啊，就店长哦，你厝的吼，要招恁爸讲哦，来参详讲要来欢迎特总经理这个酒会代志啦。阿青，啊，咱是准备好啊未？来讲下这个，下这啦。哦。哦，啊这，恁老娘哦，在我厝这啦。主文啊，来，六个。我，你家的囡仔咧讲啥？阿青啊，讲正经的啦。
啊，主文这摆转来吼，若是讲改过，你著原谅，莫搁责备的啦。浪子回头金不还嘛，对不？哎，嘛是你的囝啊。什么我的囝？这毋是我，就甲你讲，迄毋是我亲生的，我毋是甲你讲过，因迄下阵老母甲别人生的啊。哎呦，阿青啊，你妈你疑神疑鬼好啊无啦？这拢事实上咧疑神疑鬼啊！哈，较早是因老母骗我的呢。我来讲，这种代志袂使对任何人讲，嘛袂使甲主文讲，因母阿弟。安啦，啊，他遮侪年来我捌对谁讲？好啦，较细声尔。主文啊，你离开这间厝哦，已经4年啊，我这个房间哦，连甲一点仔惊变款都无，你知？主文啊，目前哦，恁小弟主强啊，伫咧管理啦。这几年哦，我时机无搁来好，无啥搁来理想的。啊，即摆你倒转来哦，甲恁小弟安尼斗骹手，我相信会较好啦。希望是会当安尼啦。对啦，像你即嘛，都是你房间后壁仔就先。因为毋是我拼的，阿管的拼的呢。是啦，人阿管哦，拢听候恁老爸无伫的，啊，才来这个所在安尼拼这间房间啊呢，啊，定定嘛坐到这眠床的。阿管伫咧讲，你若无转来，心一定会转来。我坐到这眠床，咱亲像看到你同款。唉。这个查某囡仔哦，实在有影真痴情哦。咱会对我好。主文啊，阿管不但是讲对你好，伊的心肝哦，都互你买去哦。我知伊真心咧爱我。若知影上介好，希望你唔通误会才好哦，哦。袂啦，你即嘛，我就是为倒转来。真是咯。我尽量啊保障。安尼上好，安尼上好。阿管是一个真好的查某囡仔。老话哦，咱以后再搁讲。你通休困者，吼，你也忝啊。等足久的啊啦，讲较紧的。来啊啦！妈，你哪穿这款衫啦？安怎？无好看是？哎，足歹看的啦，看来足老的。这束衫是20年前妈妈一个朋友送。20年前落大雨迄一天，妈妈穿过一遍。啥物啊？妈，这20年的古董你即摆搁咧穿伊啊？哎呦，妈，无猜你穿到遮尔啊水，根本无下你的身份嘛。我知影。你又搁知影啥物？我知影讲吼，这件衫一定是你以前的男朋友送的，对不对？你即摆搁咧穿伊，就表示讲你搁咧想伊，嗯？我是咧混。妈，你讲这我拢听无呢。你若婚姻哦，回去就甲等迄届就好啊，哪着留到即摆搁咧穿伊啦？搁要去参加今仔日的酒会。哦，我知影。知影啥物？妈，迄个人今仔日要参加酒会，对不对？嗯？妈妈毋知影。嗯。你也毋知影，你穿这束衫就是要互伊知影讲，你搁咧想伊，想要甲伊破镜重圆，对不对？哪个学朋友啊？行。绝对无可能！
阿强，什么代志无过？无啦，来，来，我敬。各位，今日个白色来啊吼，咱大家泡泡欢迎者，来。来，各位，来，请坐，来，请坐，坐。各位乡亲，今仔日哦，我足欢喜的，来代表着咱稳定的这店面，来欢迎着中绿客公司总经理白小姐。这回哦，中绿客公司来咱本店啊，要来开设游乐场所，啊，这个工程。这对咱本店以后的这个发展啊，咱人就业都有真好的这个机会。咱遮各位乡亲啊，咱即摆吼，大家来欢迎着白小姐、白总经理来甲咱讲几句话。伊来啊，终究尾也是来。20多年，一定是要来甲我报复的。有啦，妈，你找我啥？妈，你对下晡参加酒会，看到王理长了后，你规个人无对动，你甲伊莫问这个代志。妈，若是关心你，你哪安尼啊歹啊？妈妈找你来，有一件代志想要拜托你去做。妈，什么代志？你做你吩咐啊。对你细汉，妈妈对5年甲你抱倒转来，就一直将你当作是妈妈亲生囝同款。我知妈妈足疼我的，为我付出真多啊。自细汉到这当阵，妈妈毋捌要求你替我做任何代志。妈，你做你讲，什么代志？妈妈要爱你去爱王月清的囝王子强。
怎样想，拢想无。妈妈要爱你去爱王学清的囝王祖强。叫我听王祖强，妈，就是伊。妈，为什么啊？莫问为什么，照妈妈话去做，也毋过不准你爱伊。叫我去爱伊，我袂使付出感情哦。这是啊，对伊袂使付出真个感情，也毋过都爱互伊去爱你。